你在这里干什么？你好，你也来散步啊？我老远看着背影有点像你，就过来了。怎么，这么晚了还不回去啊？这里的空气比较好。怎么，你很冷吗？有点儿。来，披好。谢谢。不用这样勉强了，想哭的话就哭出来吧，我不会笑你的。到底怎么了？有这么难过吗？这么晚了，一个人在外面不安全，早点回去吧，我送你。不，我不回去。怎么了？我忘记带钥匙了。程浩不在家？那怎么办？要去酒店吗？我钱不够。那你如果不介意的话，到我家去吧。我家有客房，将就一下很容易的，而且不会收你钱。谢谢。哇，真漂亮。你累了吧？先洗个澡。来这里坐坐吧，可以看到下面的风景。那边是大海，空气还不错，心情应该会好一点。那个，这边的租金是要多少呢？要租这里的房子，恐怕很贵吧？租金？不用租金的，这是我自己的房子。那，你一定很辛苦吧？还好，工作偶尔是会比较累，忙起来几天都不能睡哦。再来一杯，还是想喝点别的？能再给我喝一点酒吗？啤酒就好。怎么又哭啊？是男人就坚强点呀。对不起。我没带钱。这次算你免费，试试看吧，我会让你很舒服的。你上起来感觉很好，屁股很棒。上床这种事儿，
本来就是让人开心放松的，为了快乐大家才做。如果变成羁绊，那不就很没意思了？你们这群混蛋都只知道做，除了钱和下半身就没有别的了吗？站住！对不起，你本来就是做这个的，不能怪你，是我自己心情不好。你到底是怎么了？突然觉得对不起你家陈浩？不是我家的，他根本就没有跟我交往。但你上次不是说……做是做了，但他说没想过要跟我交往，他还在跟那些女人做。你也太笨了，做不等于爱呀。那要怎么样才能算是爱呢？等你遇到真正合适的那个人，就会知道了。我都30岁了，要等到什么时候啊？会碰到的，你多留意就好了。喏，只做不爱的话，时间长了是会很空虚的，所以一定要有感情才行哟。好了，很晚了，睡觉吧，我带你去客房。好冷。怎么了？肚子不舒服？大概是肠胃炎。你等我，我去给你找药。怎么样？好一些了吗？好多了。你呀，是不是吃了什么不好的东西？我刚才拉肚子，然后有点饿，就吃了你一个苹果。要吃什么你随便拿呀，不用跟我汇报的。我没事吧？怎么搞得跟怀孕一样？现在怎么样了？是不是感到肚子饿了？空腹的话，胃里会很难受的。我去给你熬点汤。谢谢。有这样一个人在身边，真好。接下来几天，我一直待在叶修拓家，厚脸皮地接受着他的照顾，身体恢复了，精神气色也好多了。我要出门了，你乖乖在这待着，啊，拿着，吃饭可以打这个电话订餐，晚
晚上等我回来。你又要去上班吗？是啊，不然哪来的收入呢？那路上小心，不要太辛苦了。叶修拓工作这么辛苦，我还要拿他的卖身钱吃饭，唉，还是抽空回去一趟，取点钱才好。是叶修拓的短信。我晚上9点回家，晚饭不用等我。又不回来吃饭了。不知道为什么，白天见不到叶修拓，就会觉得很想念，干什么都心不在焉，总不停查看手机。看到他有消息或者打电话回来，就会很高兴。虽然买 MB 是不好的行为，可叶修拓好像是世界上最好的男人，让人无法戒掉他。你回来了？来，尝尝这个蛋糕，我顺路捎给你的。这家老字号点心做得很不错。又甜又软，真好吃。那个，修拓，你今晚接生意吗？怎么？你想点我吗？不过，钱可以等过2天再付吗？是赊账的意思吗？喏，拿身份证做抵押的话，就可以。放松点。慢点，慢点。叶修拓的体力好吓人，照理说他上了1天的班，应该会精力不足才对，怎么反倒像是积了很多天的样子？累坏了吧？睡吧。醒得真早。
我今天可以不用上班哟。都睡会吧。我等下要出去。去哪里啊？回家。哦，这么快啊？我要回去拿钱。那个不急。哦，对了，你什么时候回家呢？不知道，现在有点难吧。好容易想开了一点儿，再跟程浩朝夕相对，看着他带名模女友出入，我实在不知道会拿什么心情去面对。那准备住哪里啊？要租房子吗？想找可以租短期，又不要太贵的。喏，我家怎么样？好倒是好，可是反正我那空着也是空着，大家这么熟，可以给你低价哟。真的吗？这样好了，你可以帮我做家务，来抵一部分费用。整理房间、做饭之类的，都交给你了。然后我便宜算给你，怎么样？好啊，那我马上回去收拾。回来了，玩得好吗？还不错。山上紫外线那么强，哎，你怎么一点都没晒黑啊？哦，刚下飞机，累不累？要吃点什么吗？你不是说要出门的吗？你忙你的就好，我自己会收拾的。没事儿，那边不去也无所谓。你刚回来，我陪陪你。你有事就忙去吧，别耽误了。我等下就走了。啊？这么快？不是刚回来吗？还要去哪里？我先出去住一段时间。你要搬出去？不，也不是。真搬走的话，我会提前1个月通知你的，好让你找其他的房客。房子这么好，你不用担心没人跟你分租的。不是这个问题。你在生我的气，对吗？我也知道，我做的太不够意思了，我跟你道歉。我也是头一次碰男人啊，都不知道以后会是怎么样。你要我立刻就定下来，实实在在的交往，说实在的，我觉得太快了，都没心理准备。我知道，这个不能勉强的。那就是了，别搬了吧，只住个几天的话也不方便啊。我还是换个地方待几天吧，而且也跟人家说好了。也好吧，总之不管怎么样，房子我是不会租给别人的。休息好了就早点回来，我等你。行李真重啊。全都是书跟画图工具什么的。这么重，你一个人搬得了吗？我帮你送过去吧。不用了，我一个人就可以了。要是被他知道我住在那儿，又少不了一顿臭骂。那我走了，再见。路上小心，再见。都收拾好了？还辛苦你特意跑过来。这是我分内的事啊。给我吧。
真是不知道要怎么感谢你，又是当司机，又是给客人安排房间。你不如晚上……前面拐一下，先去一下银行吧，我去取点钱。好。那，这些钱给你，终于把欠你的账还清了。这是嫌少吗？那个，我还能再包月吗？当然可以。你回来了。今天回来这么晚，你看起来好像很累。这几天工作比较忙。那个……你为什么非要干这行呢？其实以你的能力，完全可以做别的职业养活自己啊。哦，那你觉得我做什么合适呢？很多啊，你这么帅，可以像程浩那样当模特，演员也行啊。还有，图又画得好，品味也好，可以试着当设计师嘛。公司的公关部门也很适合。多谢你的夸奖哦。唉，我去开门。修图，还好你在家，我正急着找不到人呢。今晚我们一起，谁都别睡了。哟，还有客人。你好。你好。怎么样？就在你家吧。你有客人也没关系，给我个地方先待着。你送他回去之后，我们再忙。这是我的房客，要在这里过夜的。咱们出去吧。你先睡吧，不用管我们的。好吧，那你路上小心啊。修拓今天就要回来了，炖点东西给他补一补身体。还好他只做 top， 要不然遇到变态客人就得吃苦头了。这几天过去，会不会变成人干啊？我回来了。你终于回来了。满眼都是红丝，累坏了吧？几天都没睡好。那你先去洗澡睡觉，我给你炖点汤补补。好。好香啊！醒了很饿吧？你煮了什么好东西给我呀？这是大补汤。大补？
你这几天太辛苦了，要多养养身体。这个很补肾的，喏，尝尝。好喝好喝。忙了这么多天，肯定是个大生意吧？是呀，很大的生意，所以这次之后可以休息很久哟。你这么关心我，我会好好报答你的。不用了，不用了，屁股现在还没好利索呢。你怕什么呀？我的意思是，等你有时间，咱们去度假吧。拉斯维加斯，怎么样？赌场？那可不行。小赌怡兴，去玩玩还是不错的。再说，你的生活太平淡了，就该多试试哟。可是，赌博不好。傻瓜，一直当模范好公民，人生可是很没意思的哦。1周之后，叶修托带我去了美国的拉斯维加斯，每天我都跟着他到处游玩。我们一起坐峡谷飞车，看魔术和脱衣舞，还去玩了米高梅历险、大峡谷主题乐园，每天都过得快乐充实。我几乎都没想起过陈好。Hi, Mr. Ye. Our hotel offers free trips to every customer, and here are yours. Good luck and have fun. Thanks. 为什么要送我们钱？这里的东西可以算物美价廉了，竟然还有白送钱这种好事。因为我们来了几天都没有赌啊，不赌他们就亏了，所以这个是送给我们的赌资，也就是诱饵。那我们不要上钩了，换成现金带回去吧。别傻了，本来就是要去赌的，这只不过是在帮你赚个本金。怎么样？现在有了白捡的100块，是不是愿意去试一下？还是不要了，输多输少都是输，太浪费了，节约一点比较好。好啦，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节俭是对的。你的钱都要留给我包月哟，最好是包年了。
你要玩吗？还是不了。不用担心了，买马我给你就好，赢了算你的，输了算我的，怎么样？不行，我的钱要省，你的也不能浪费。你呀，就是输不起。哎，我来玩去吧。哎呀，输了，不玩了。我觉得你手气还不错。觉得有趣了吧？不过这种东西，千万不要太计较输赢。该收手的时候，还抱着桌子不肯走，那样就糟了。所以，你还修炼不到家哟。但是，继续下去的话，可能有机会翻本啊。笨蛋，赌场就是靠你这样的人发财的。按刚才的运势，十有八九是要输得精光。能翻回本来的，我还没见到几个呢。但是就这么走掉，实在很可惜。知道情形不对，就早点认输，不是很好吗？做什么事都一样，要懂得及时回头。输几把不算什么，怕的是该认输的时候不认输，陷进去越赔越大。这个道理，你明白吗？来玩这个吧，老虎机。好吧。我来试一下手气。你要投资吗？好啊。喏，你看好了啊，这一枚硬币输了的话就没了，赢了的话就是我们一起赢的，有一半是属于你的。哦。来，亲我一下，我运气会好的。别了吧，我点衰。怎么会啊？遇到我，你不觉得就是开始转运了吗？中了。这种碰运气的事情，有时候也会有好结果呢。真是好兆头。哇，中了10万呢！一半是你的哦。啊？傻瓜，之前不是说过了吗？那个，我以为你只是开玩笑。当然不是，我不会乱开玩笑的，我可是一直都很认真的，你没发现吗？要不是这里禁止同性恋的亲密行为，我就吻你了。你等等，我有电话。别管他。不行，是程浩。喂，程浩啊。我很好，玩得很开心。喂，讲完了。没有，老手机信号不好，我出去打给他。Hey, hold up, man. Hey, you just hooked this slot machine? You just hooked this goddamn slot machine, man. That's bullshit. Pardon me. 怎么了？ I said you just hooked this goddamn slot machine. I was playing on it for over an hour and I got nothing. You played one time and won? That's bullshit, man, and half of those winnings are mine. Yes. Half of those winnings are mine because I played for a long time, bro.
You must be able to afford to lose when you play the game. Hey, shut up, punk! 别打了，来人呐！救命 ！Help! Help! Now half that money's mine. This machine sucks. 小心！啊！林涵，林涵，你怎么样？血！林涵，林涵，林涵。行了，你在啊？现在很疼是吧？不过不用担心，伤口愈合了就没事了，很快会好的。没落下残疾就好。对了，那个外国人是怎么回事？我们都没惹到他啊。他是前一个在那个机器读的人，一轮到我们，立刻就满贯了。他觉得那个大奖是他之前操作的结果，只不过最后一步被我们做了，被我们赢走了本该属于他的钱。其实没这个道理，中不中奖完全是 RNG 的随机选择。不过我也有错，喝了酒有点冲动，不然不该和他来硬的。还好没出什么大事。那是因为你救了我哟，不然我搞不好会被泼妇的。想不到你这么有勇气啊！你不是总是说自己胆子小吗？我也觉得奇怪，我感觉自己是变得有点勇敢起来，而且比以前更男子汉气概一点。我还以为你受伤了，会疼得哭呢。怎么会？好像真的是更有男人味了，是因为我吗？是。这回你救了我怎么报答呢？以身相许，好不好？不用了。不用吗？好吧，那我提供永久免费服务，怎么样？一直都免费不好吧？你也是要赚钱过日子的，免费1个月就好了。这个没关系，我还有别的客户呢。那喂，听说你被袭击了，我们可是特意不远万里跑过来的。荣六，你要欠免了是吧？怎么看你也不像有事儿嘛。哦，听你的口气，好像很失望。你朋友受伤了，没有大碍吧？还好，没有伤到骨头和内脏。不过这家伙还是吃苦了。啊，忘了介绍，这位是荣六。哎，小屁孩而已，你不用理他。喂，什么小屁孩啊？这位是任宁远 ，Narcissus Smith 最大的老板哟。这就是休拓的顶头上司啊，很有气质的一个人呢，一点都不像老鸨那么猥琐。那么这位是林涵，就是我的主顾哟。我想起来了，就是那个来点叶修拓的人。叶修特的服务怎么样？很棒啊，非常棒，素质高，人又体贴，心地也好。我如果服务不好，我们会这么长久吗？是啊是啊，他是我见过最优秀的。哦，有那么好？听起来还真叫人心动啊！喂，我的生意你要不要接呀？不可以。啊？他已经包给我了。
我包了1个月。哎呦，叶修拓，你的包月价是多少啊？2000。对不起啊，林寒，我不是笑你，我是笑叶修拓。取笑叶修拓身价太低。那个，我也不是笑叶修拓不好了。其实叶修拓是真的很值得包的，应该有很多人也巴不得包他吧？你捡到大便宜了。土拨鼠，醒了。一叫你起床，你就往被子里钻个不停。我怕把你逼得闷死在里面，我就不敢再叫你了。别捏我鼻子了，我睡品不好嘛。再睡下去，闷不死也要饿死了。快起来，等下吃饭啊！我们今天吃什么？明远请吃饭，你挑你喜欢的好了。这为什么要请你吃饭啊？不为什么呀，朋友之间一起吃饭不是很正常吗？他长时间不在国内，回来一次，当然是大家都聚聚。哦。在餐厅吃饭，任宁远那么风度翩翩，出手阔绰。他们聊的话题我都插不进去。看得出来，叶修拓跟他的关系很好，显然不只是老板和员工而已。你先叫车回去好不好？我跟宁远还有事情要谈。啊？哦，好的。席上的这些人，个个英俊、多金、慷慨、有气度、通情达理。哪个 MB 不接他们的生意，才是奇怪呢？跟他们比起来，我算了，根本没有可比性嘛。你回来了，还担心你睡了呢。哎，我有带虾饺回来哟，饿不饿？吃一点吧。哦。还不错吧？这家的虾饺很受好评哟，还是宁远特意推荐我来给你带回来的呢。慢点吃，慢点吃。修拓啊，你跟任宁远交情很好吧？是啊。那你喜欢跟他做吗？什么？我知道你会跟他做了，他是你老板，
大家关系好的话，那个事情是很自然的。我只是想知道，你喜欢不喜欢？说到喜欢跟他错，这个倒是谈不上了。我们对彼此都没有那种感觉。你慢慢吃啊，我先洗澡。如果叶修拓只接我一个客人该多好，只跟我手拉手，只跟我同一张床睡觉，也只跟我一起躺在被窝里聊天看电视，只跟我在同一个碗里吃冰淇淋，那该多好啊！叶修拓，包1个月的话，要多少钱呢？价格照旧，你不是已经付过了吗？而且还有半个月是免费的。那个，我指的是，如果只接我一个人呢，不接其他客人的那种包月，那种的话，是要多少钱才可以买到呢？代价很昂贵的，而且这种服务不随便提供的。一旦提供的话，你确定你想要？这个用钱是买不到的，所以要看你的表现。首先，你也只能包我一个，不能换人。还有很多别的条件。等以后慢慢再说吧。不过，你为什么会有这种打算呢？我不想你跟别人做那种事。那如果不到那种程度，只是接吻呢？也不想。那么牵手呢？普通程度的陪酒呢？不想。The sun will be shining, 'cause I feel that when I'm with you, it's alright. I know it's right. And the songbirds keep singing like this. No, the sky